你要不给公司飞，你也比较满意。
干枯代言他，这个广告词哦。Thank you.
就是他抽奖也好，有他举的活动，哇，这非常的热闹，都可以感觉到我们的小舞台上是，哇，都在震动的感觉啊。这个是很强的，有受伤的，还有锻炼最强，还有是防守的武术，还有武术啊，防守的，还有那个刀剑术，刀剑术，还有那个什么，还有什么，好，谢谢，谢谢我们三师傅的点拨。这队长驾驶都是非常的快速，非常的好看啊。各位都可以照相一下啊，这摆这个阵势就要让大家看到观众照相的啊。接下来就是五官刀的一个表演。不要看这样感觉哦，舞得很轻松哦，其实这个关刀是非常的重哦。今天非常荣幸哦，我们都可以看到一系列的一个传统民俗技艺的一个表演内容哦。
请我们理事长来帮我们介绍一下。这个当地，我今仔要行的这个当地，我是用腰间准加袂咧行，他们管咱用手的来行，迄个尾溜准一下啊，安尼无共款的，吼，对。来，咱做手的吼。在这跟大家说一下啊，我们理事长70岁的高龄，真的看不出来啊，人体骨骼还是他们强健体魄的一个功臣在啊。谢谢我们这个综合舞。